欢迎来到晚的频道。呼，几点了？10点啊。再睡一会吧。等等10点。一定还在做梦。真的10点了。3只，快点起来，要迟到了。快1点，小心1点，校长还在。真是的，晚又迟到了，都第9999999次了。快，趁校长不注意的时候，我们赶紧回教室吧。千万不要说话。好嘞。可在那。不是叫你不要出声音的吗？你自求多福吧。Just wonder if you like me. I can show you my love here.